西已经决定，台东县今天6点以后全线停班停课。那以因应各位今天晚上能够尽速的在我们红黄色土石流警戒区的民众能够尽速的疏散疏离，所以以上跟各位乡镇长做一个报告，谢谢。应变中心已经决定，台东县今天6点以后全线停班停课。那以因应各位今天晚上能够尽速的在我们红黄色土石流警戒区的民众能够尽速的疏散疏离，所以以上跟各位乡镇长做一个报告，谢谢。今天晚上台东县6点以后全线停班停课。明天的我们晚一些，也会再看我们这个风的状况，我们晚一些会再做宣布，来跟各界做一个说明。台湾的眼睛，民视。